接入技术让音符直接进出，到达耳朵时却发现声音如此原始枯燥。vivo 时时混响而返，雅马哈芯片让每一音符都遇到了顶级的音质，每一处细节都将完美呈现，色彩斑斓，节奏悠长。而这一切都在0.0038秒内完成，通过 DSP 处理，直接渲染人声。